小周，现在去会议室稳住那个人，我去审讯室问一个重要情况。明化造假的手段，现在可高明了。造假？你看我像不喽？明天呢，就是小雪的忌日了。哎，那啥，你有没有收着幽灵短信呢？幽灵短信？你们收到了？你说那个幽灵短信啊？你也信这个？ 乌鸦出现了，乌鸦，你没得听错吧？您不会就是乌鸦吧？我卧底两年就是为了查他，传闻是真的。你有没有听说？最近幽灵短信的事，两年间事只有三个人知道。藏毒啊！我有几个脑袋我也扛不住。你们俩神经病！现在还有谁能敲诈？ 我老黄头上写着杀人犯这三个字呢。不是，大家小心，我找回大师，你们可都快！你刚才想关机，交出来！你真的是杀人犯，我什么都没干。现在我是看不出来，毕竟今晚要去那的人太多了，谁都有嫌疑。